哎，你跟女生约会啊，你会注意哪些细节啊？我觉得门当户对真的很注意到女生的下半身。那如果她有腿毛嘞？会毛哦，会不行。那如果手毛跟腋下的毛嘞？手毛最多给腋下更夸张。哎，不对啊，那腋毛有更多。这个是我妈去贴人的，你妈妈学生的，好不好？你可以打拳拳。这已经成为我的解救的零武器，它完全不痛，长出来的那个毛是比较细，是比较软，不会刺，也不会痒，它开始长长的速度也是比较慢。我如果要把我的小腿一次搞定，那需要多长时间？我的腿毛现在都卷起来了，你有看到吗？我们来查看看。哇，一整条干干净净的，一个都没有，超强的耶，全部都在这上面。我以前用刮胡刀，我的腿都已经红红的，现在我怎么看？这个真的是推荐给大家，而且呢，夏天到了，大家要去哪里呢？你们就是要去玩水。那如果不小心那个比基尼出来先杂毛，我跟你们这是有点让大家好看，不要忘记除毛，干干净净的，光滑溜溜的，很加分。